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幸福饺子馆，祝天下所有父母身体健康，笑口常开。每天为你更新最新的内容，请点击订阅，就不会错过任何的文章。夜深人静，我悠悠醒来，借着透过窗帘的朦胧月光，我看到一个可怕的场景，身边一对男女正紧紧地相拥而眠，看起来异常亲密相爱。我只觉得气血迅速从四肢向头部涌来，身体忍不住颤抖起来。我做梦也不会想到，婆婆和丈夫金宇竟然以如此暧昧的姿势睡在一起。我完全失去了理智，我顾不上穿鞋，直奔洗手间取来一盆水，使出浑身力气向床上泼去。随着婆婆一声凄厉的尖叫，金宇随手打开窗头灯，接着便是婆婆的破口大骂声：七云，你发什么神经？有病赶紧吃药。说完，她神经紧张地用枕巾擦拭金宇的头发，不停地问儿子没事吧。金宇气急败坏地指着我说，大半夜的不睡觉发什么疯？我气得泪珠滚落。你们才疯了，你妈想男人想疯了，凭什么抱着你睡觉？婆婆不甘示弱，直接下床骂我。我儿子娶你之前我们就睡在一起，别看他娶了你，但他还是我儿子，这个事实改变不了。不拉着我的手他睡不着。够了，又是这个奇葩的理由。可他已经结婚了，应该有属于自己的天地和自由。面对我的指责，婆婆的脸色瞬间苍白起来，之后边捂着胸口瘫倒在床上，同时声泪俱下地控诉着：儿子妈该死，惹你老婆生气了，妈明天就回老家自生自灭去。如我所料，婆婆的苦情戏一出场，丈夫的心便刀割般疼痛起来。他懊恼地吼我：七云，你能不能别再作妖了，好好过日子不行吗？非要把我妈气出个好歹来。这就是口口声声说爱我10000年的丈夫，他永远无条件地宠爱婆婆，哪怕他的做法变态得令人发指。这次我绝不能再忍。我和金宇的婚姻羡煞了所有的亲戚朋友。金宇工作稳定，人温和敦厚，婆婆没有女儿，把我当亲生闺女般对待，不仅给我们买了170平的4居室，连装修都没用我们操丁点心。主卧的床更是闪瞎了众人的眼，婆婆竟为我们特别定制了宽2.4米的大床，看起来舒适又气派，谁都觉得我嫁进了糖果窝里。连我自己都觉得自己一定是上辈子修来的福分，才能嫁给金宇。可谁会想到，所有的美梦在洞房花烛夜那晚残忍破灭。那晚本是人生中最重要最幸福的时刻，可当我洗完澡从浴室出来，看到了让我瞠目结舌的一幕。婆婆躺在金宇身边，我原本以为她只是过来说说话，可直到我哈欠连连，婆婆也没有离开的迹象。我暗自掐了丈夫一把，向她使眼色。丈夫秒懂，不知道她低声向婆婆说了什么。婆婆的脸色有些抑郁，她磨磨蹭蹭下床后突然对我说：七云，金宇从小到大都是我陪着睡的，今天虽然是你们的洞房花烛夜，但也不能例外，你们先赶紧干正事，我1个小时之后再回来。听了婆婆的话，我浑身起了一层鸡皮疙瘩，这是什么意思？以后难道都要3个人一起睡吗？面对我的震惊，丈夫倒一副风轻云淡的模样：这床足够大，睡3个人没问题的，再说我妈一直是陪着我睡的，这突然把她落单，她肯定睡不好。其余你知道的，我妈一个人把我拉扯大不容易。我简直不敢相信，这话是从受过高等教育的丈夫嘴里说出来的，不容我继续反驳。丈夫一把抱住了我：启云，别在这点小事上浪费时间好吗？今晚可是我们的新婚之夜。说着，密密匝匝的吻便落了下来。我哪里有丝毫缠绵的心思，
我奋力把她推开，五脏六腑都要气炸了。这是想什么？我一想起往后余生，床上都有一双眼睛盯着我，就觉得不寒而栗。我和丈夫大吵了起来，他嫌我没事找事，我觉得他是个巨婴，是个还没断奶没出息的孩子。婆婆火急火燎冲了进来，她一改往日的慈眉善目，护犊子似的把丈夫护在身后，是则我大喜的日子惹金宇生气。我的要求很简单，丈夫身边只能是一个女人，我和婆婆只能选其一。最后婆婆妥协了，虽然她不甘心，但她还要顾及金宇的情绪。新婚婴儿妻子看得见摸不着，且不说别的，想抱孙子就遥遥无期。看在婆婆退让的份上，我努力咽下了这苦果。我只是天真的想，或许是因为公公早逝，母子俩相依为命太久的原因吧。第二天一早，我还没起床，婆婆便冲进我的卧室。她来到金宇身前，一脸宠溺地用手抚摸他的脸庞，询问他昨晚睡得好不好。当看到金宇的黑眼圈时，婆婆意味深长地望了我一眼，然后急匆匆地走了出去。十几分钟后，婆婆拿着2个煮熟的鸡蛋，开始给他按摩眼部，那小心呵护的样子灼伤着我的眼睛。早饭时，婆婆时不时地抹眼泪，心疼金宇昨晚没睡好。金宇打着哈哈说他昨晚睡得很好。婆婆失望地抬起泪眼离开妈妈。你真的睡得好吗？我听了只想呕吐。如果不是知道婆婆是金宇的亲妈，我真怀疑我面前的女人是想做我婚姻的第三者。好在丈夫只是低声安慰婆婆，没有松口要她同睡。那天一进家门，我就觉得婆婆脸色不对。果然，我刚换好拖鞋，婆婆就黑着脸过来训斥我：戚云，我儿子娶了你，可不是让你来害他的。你们这结婚1个月不到，你看他脸色多差。我简直气笑了。金宇的脸色差，是因为公司最近在公靠一个项目，他每晚加班的原因。就在我和婆婆为此争吵的时候，金宇回家，婆婆演戏一样，突然从茶几下拿出一堆中药，一边扶额一边泪眼婆娑地对张金宇说：儿子，医生说我心脏不好，晚上不能独睡，这可怎么办？金宇二话不说，便把婆婆的被褥搬到我们的卧室。在金宇视线之外，婆婆得意地向我笑着。金宇安慰我说，婆婆的确心脏不好，等病情好转了，她自然就把婆婆劝走。就这样，金宇睡中间，我和婆婆各自睡两边。每晚婆婆都会假惺惺地对我们说：你们想亲热不用顾忌。我妈是过来人，都懂的。亲热这样的场景，脑子有坑才会亲热。只有2晚，我便受不了了。我抱着被褥去了其他房间。让我气愤的是，金鱼却没有阻拦，反倒说这样也好，省得我起夜扰了婆婆休息。我觉得他们母子之间的依赖已经完全超出了正常的母子，那是一种变态的依赖。再这样下去，我非被逼疯不可。我和金宇的婚姻也将走向灭亡。我必须想个法子，如果能把婆婆的注意力从金宇身上转移出去就好了。最好的办法就是给婆婆找个老伴。从金宇嘴里我了解到，婆婆曾经也想过成家，但又怕金宇受委屈，便一直拖着。如今金宇已经成家立业，也是婆婆追求自己幸福的时候了。金宇大力赞成，并让我去婚介所看看。很快，林叔走进了我们的视野。退休教师，人也斯文，脾气又好，我和金宇都特别满意。我和金宇特别安排了一次相亲。让我们惊喜的是，婆婆和林叔之前都是老街坊，2个老朋友一样续起旧来。林叔的儿女都在国外，偌大的房子冷冷清清。和婆婆相处2个月后，便提出让婆婆过去住。
可让我们震惊的是，婆婆坚决不同意，说哪怕她和林叔结婚了，她也不可能去林叔家住，她不喜欢别人家的味道。这都什么奇葩理由？我不禁内心颤抖着，莫非婆婆离不开金宇？她不会总想着和金宇一起睡觉吧？接下来的事情让我直接崩溃了。林叔同意搬来我家住，反正房间也多，我也没有反对。可晚上睡觉时，婆婆直接下了命令，让林叔独睡，她得陪着金宇。林叔忍不住反驳说，金宇已经结婚了，自己有老婆陪，你这不是多管闲事吗？婆婆当即就翻脸说，这是她的底线，如果林叔不同意，他们就分手。见林叔生气，婆婆也气得不行，嫌林叔不是真正喜欢她，不就是晚上陪儿子睡觉吗？白天她是完全属于林叔的，她不能见到男人就忘记了自己的儿子。婆婆说林叔太自私，根本就不为她着想，或是看林叔的目光太无奈和震惊，婆婆最终退让一步，说晚上12点之后她再陪林叔睡。林叔气得摔门而去。婆婆和林叔的分手，非但没让她反思自己的错误，反而还变本加厉地斥责我，是我心肠太黑，变着花样想要离间她和金宇的母子情。我向金宇提出带婆婆去看心理医生，却遭到金宇的斥骂，说妈妈想跟儿子睡，怎么就是心理有问题了？婆婆在她身边睡，她也觉得特别踏实，难道她心里也有问题？她说我想得太龌龊，该看心理医生的人是我。无语的我只好选择逃避，我找了个理由回了娘家，可真的没办法面对这对母子的深情。回到娘家的第3天，金宇便开车过来接我，拿着很多礼物，我爸妈乐得合不拢嘴，邻居们也羡慕不已，纷纷赞叹我嫁对了人。我不禁苦笑，在外人看来，我的婚姻多么的幸福甜美，可谁又能理解我内心的苦涩？父母不明就里，笑着让我赶紧跟金宇回去。路上，金宇一个劲的瞎保证，说已经和婆婆说好了，婆婆已经答应再也不进我们的卧室睡觉，以前是她和婆婆没有考虑周全。望着金宇真诚道歉的样子，我再一次选择了原谅。让我欣慰的是，婆婆此后果然再也没有进我们的卧室睡觉，婆婆和丈夫也没有在我面前有过分亲密的行为。以前给丈夫搓澡的事都是婆婆办的，现在婆婆也会靠边站，家里的气氛也渐渐缓和了下来。婆婆闲时会出去找朋友逛街跳舞，除了日常的做饭打扫卫生，对我们的生活关注渐渐减少。我以为婆婆终于想通了，或许是没有了精神负担，我和金女的感情也越来越稳定，睡眠质量也越来越好。如果不是我那天无意中听到婆婆和金女的对话，或许我会一辈子被他们当猴耍。我做梦也没有想到，婆婆每天晚上好心给我准备的牛奶里放了安眠药，待我熟睡之后，婆婆便会过来陪金宇睡觉。金鱼的语气里满是忧虑，担心安眠药对我身体有害，将来影响孕育孩子。婆婆笑得咯咯响，说她拿捏着分寸呢，无论如何也不能害了未来的大孙子们。母子俩留下一串得意的笑声，我又气又怒。那晚我偷偷把牛奶倒掉，装作睡得很香甜。我听到婆婆进卧室的声音，2个人在床上聊天的声音，临睡前婆婆在金鱼脸上吧唧一声亲吻的声音。深夜我偷偷从床上坐起来，便看到了2人紧紧相拥而眠的样子。我拍下照片后取了一盆水将他们叫醒。我无法容忍婆婆对金宇的变态眷恋，更无法容忍他们母子俩对我的隐瞒和欺辱。我果断提出离婚。金宇慌了，声泪俱下的祈求我原谅，下着可笑的保证。婆婆却一脸嫌弃，劝金宇说，妈妈只有一个，但媳妇随时可以换，何必挽留？
说自从我嫁进他们家，天天找事，就是一个做女。在婆婆的威压下，金鱼很快同意离婚。为了保全金鱼的声誉，婆婆逼着我对外宣称是我做了对不起金鱼的事。我冷笑不止，把照片发给了婆婆，惹急了我就把相片发出去，到时候让外人看看，究竟是谁做了令人不齿的事。离婚了，收拾东西离开那天，金宇红着眼眶最后一次求我，说他妈陪他睡觉是爱他的一种方式，只要我能接受，他愿意和我复婚。我依然转身离去，这样的婚姻我不稀罕。有人说，不就是婆婆陪儿子睡觉吗？有那么可怕吗？更何况婆婆对你也不错，为什么就不能满足老人的心愿呢？难道我真的做错了吗？有的底线是绝对要坚守的，这已经不是简单的溺爱问题，而是严重的心理问题。事事以妈为主，不管妈做的对与错，照单全收。很庆幸能及时止损的婚姻，相信有更好的爱情在等待着我，也希望这次失败的婚姻给我敲醒警钟，不要轻易走进婚姻，一定要对另一半及其家庭有深刻的了解后，再踏出重要一步。好了，这篇文章到这里就结束了。如果你喜欢今天的内容，欢迎大家留下你珍贵的意见，您的支持是我最大的动力。愿天下朋友们晚年幸福、平安、舒适、自在。